手术前主要就是因为打呼的状况，所以来住这样。那手术完之后，下行的那种症状是没有再出现。然后询问先生，就是说，有时候就是完全没声音，有时候即使有也是比较小声，跟以前比就是已经减轻很多了这样子。我是觉得效果应该算不错吧，如果有人我应该也是会介绍过来这样，对。